你喜欢萧炎已经这么久了，就有别梦的精神呀。我看你们要不亲一个呗？亲一个。这就是你所谓的应酬。苏月，听我说，不是你想的那样。不是我想的那样是哪样？你不是挺享受跟他又亲又抱的吗？他被人推了一把，我扶他一下而已。再说你也看见了，是他主动亲的我，大家互相推搡，他们闹着玩，你生什么气啊？是他们瞎胡闹，是他们不知道你已经结婚了，还是你连自己都忘了？我已经说过了，我只是找他找一份好工作而已。他家逢场作戏吗？什么工作需要一个男人牺牲色相，在别人面前秀恩爱？你这话什么意思啊？啊，你这一个家庭主妇，你什么忙帮不了？除了沈清瑶能帮我，还有谁？我只是想让这个家过得更好一点，我有错吗？现在沈清瑶能让我翻身，怎么了？所以你觉得只有一切沈清瑶才能给你是吗？没错，只有沈清瑶。苏月，你死哪儿去了？你的手机怎么还没送过来？你到底还要我等多久？你爱找谁找谁，以后别来找我了。你跟我妈好什么？有你这样当儿媳妇的吗？你懂不懂孝顺？孝顺？你跟我谈孝顺？这么多年，你妈的衣食住行哪一样不是我照顾的？我事事忍让她，让着她，不管她说多么难听的话，我从来都没有反驳过她。你还要怎么孝顺？苏月，你是不是现在觉得自己特别委屈？你这个没有工作、没有能力的家庭主妇，我妈说你这你怎么了？我没工作，当初还不是你让我在家照顾孩子的吗？现在倒嫌我没有能力了。如果你能像沈清瑶一样在外面赚很多钱，你大可以出去工作呀。我在家养孩子怎么样？但是你有这个能力吗？你说什么？我说，如果你能像沈清瑶一样赚钱，就不会被人看不起了。好，既然你那么喜欢沈清瑶，那你就去找她好。但你别后悔。你给我站住！别动不动拿沈清瑶说事。我已经说过了，今天只是为了工作。如果你再这么闹的话，看来我们只有离婚了。不论我付出过什么，在你们眼里，我始终比不上沈清瑶。既然这样，或许我是时候该放弃这10年的感情。米苏，我再次请求你，我答应回心吗？米苏，别喝了。米子苏，是发生什么事了吗？你这个决定很突然。虽然说这个结果是我一直期望的。当生活把我们逼得无路可退的时候，我们就要重新审视自己的决定。也好，或许欧洲才是更适合你的地方。好了，既然你同意了，那就按照欧洲的礼仪，给你办一场欢迎舞会。时间呢，就定在明晚，你看怎么样？你决定就好。舞会需要舞伴，我可以随时待命。我只答应你回欧洲工作。也好，等到了欧洲，还怕没机会拿下你吗？跟谁去喝酒了？喝这么多？你知不知道，我最讨厌喝酒的你。你有什么事情，赶快说吧。
明晚有一场舞会，你能不能陪我一起参加呀？只要你能陪我去，你想要的生活我都能给你。苏月，你能不能不要再幻想了？你什么身份？你什么社会地位？你凭什么能给我梦寐以求的工作和生活？再说明晚我没空，明晚青瑶会主持一场重要的舞会，我答应陪她去。我累了。原来10年的相濡以沫，在沈清瑶面前不过是个笑话。那些我曾经视若珍宝的家人，到头来不过是一场将就。别紧张，你一定能表现得很好。这个青芒集团的全区域负责人到底是何许人？公司竟然安排你专门给他举办一场这么盛大的舞会。他可是时尚界的传闻，当年在巴黎斩获了9项设计大奖，然后带领团队创建了 Glow Muse 星芒这个品牌。更传奇的是，他在公司上市前不久就突然离开了公司，没有人知道是为什么。传闻公司还为他保留了最大的股份。我这次来请他，本以为无功而返，没想到昨晚他突然同意了。大佬就是大佬啊，让人捉摸不透。走，我带你去见他。沈小姐，好久不见啊！好久不见了，李总。那日巴黎一别，没想到沈小姐现在是越发的明艳照人呐。李总过奖了，大概是因为我身上这套最新的高定礼服加持吧。沈小姐，这身礼服也是你们自己公司设计的？是的，这是我们团队最新的设计。沈小姐真是冰雪聪明啊！我相信你们星芒公司有你在，一定会设计出更多的爆款产品。我这次来是为了迎接我们星芒集团新任全区域总裁兼设计总监，这也是为了星芒以后的发展。沈小姐，我听说顾总也到了江城。是的，顾总可是欧洲区的总裁啊，不过很可惜没有机会和顾总见上一面。不知沈小姐是否愿意在顾总面前帮我引荐一下？没问题，顾总今天高兴的话，我一定引荐你。那沈小姐有劳了。苏月，你怎么跟到这来？苏月，你怎么跟到这来？我要是不跟过来，怎么能看到你们2个这么亲密？不是你该来的地方，你先回家，回家跟解释。苏月，好几天不见，怎么还打扮起来了？怎么，这是怕你的老公跟别人跑了？跟人跑了我都不怕，就怕跟狗跑。你知道这是什么场合吗？就敢来这捣乱？我是受邀来参加舞会的。苏月，别再捣乱了，赶紧回家。哼，受邀？这里可是星芒集团为了迎接新任全区域总裁准备的舞会，你呢？你什么身份啊？一个家庭主妇还受邀参加舞会？哼，据我说呀，就不知道从哪混进来的吧？前区总裁？怎么，你认识？那不然呢？我可是星芒集团专程派来迎接我们的新任全区域总裁的，这场晚会就是我主持的。那你可要看清楚了，可千万别认错人了，免得惹得总裁不高兴。你这么好的工作可都丢了。萧炎，看看他。苏月，你知道今天是什么场合了？别在这胡搅蛮缠了。你知道你这样会连累我们一家人的。萧炎，这里可不是这种乱七八糟的人来胡闹的。待会让新任总裁看见了，他不高兴责备我那是小事，可你的工作呀，那就彻底没戏了。苏月，你听见了吗？赶紧回家，别在这胡闹了。到底是我的前途重要，还是那无聊的自尊心重要？
你再不回去，咱们就离婚。快看快看，顾总来了！什么人敢在新芒的舞会上喧闹？什么人敢在新芒的舞会上喧闹？顾总，舞会已经按照您的意思照常举办了。我跟诸位介绍，这位就是我们新芒集团的欧洲区总裁顾怀先生，也是我们新芒集团的元老之一。顾总，你好。顾总，您对今天这安排还满意吗？沈清瑶，这就是你的安排，把这些不三不四的人带进来。对不起，顾总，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进来的，我现在就请他出去。我说的是他，现在就请他出去。他是我的舞伴啊，顾总。等一下，萧炎，他是我老公。苏月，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顾总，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混进来的。你说他是你的老公，怎么又成了沈清瑶的舞伴？顾总，我跟沈清瑶是10多年的老朋友了，既然他邀请我过来，那自然我也是会给他这个面子的。萧炎，明明我也邀请你做我的舞伴，可是你却偏偏接受一个外人的邀请。我们这么多年的夫妻，我在你心里到底算什么？苏月，你知道今天是什么场合？你一个什么不懂的家庭主妇，能有什么事情比沈清瑶还重要？萧炎，这里宾客人那么多，没有空陪他胡闹了。我们现在就把他赶出去吧。来人！对不起，顾总，这个女人没有资格在这。她呀，甚至连个舞伴都没有。谁说她没有舞伴？我可以做你的舞伴。顾总，就算你想邀请她，估计她也不敢答应吧？好啊，那就由你来做我的舞伴。不要闹了！苏月，如果你现在回家等着我，回家之后我还可以好好跟你谈一谈。如果你留下来继续胡搅蛮缠的话，我明天就跟你离婚。我胡搅蛮缠？苏月，我每天辛苦赚钱，不都是让你满意吗？你每天除了疑神疑鬼，把这个家搅得不得安宁，你还能干什么？我求你，你给我一点面子，给我一点空间行吗？哼，我想怎么样？10年前是你跪在地下求我嫁给你，你说让我做世上最幸福的女人。这10年来，我把所有的感情和精力都投入到了这个家，我全力的支持你。可你呢？你又何时看过这个家一眼？你从来都不知道我为你做了什么。萧炎，是你让我对你所有的付出都变成了笑话。苏月，我就不辛苦，我四处奔波，不是为了这个家好吗？你所谓的四处奔波，就是陪着沈清瑶吧？那你可真是辛苦。你凭什么说我为了沈清瑶？是你自己疑神疑鬼，你别把我拉下水！你不要在这给我叫嚣！你是不是有病？有病就去看病！其实你心里很清楚，你心里的天平早就偏向了沈清瑶。我早就累了，既然你总是把离婚挂在嘴边，那就如你所愿。苏月，我警告你，不要在顾总面前搬弄是非。萧衍是我光明正大的邀请，作为我的舞伴参加舞会的。你一个没钱没见识的家庭妇女，你有什么资格跟萧远提离婚？沈清瑶，这是人家的家事，你不要掺和进来，省得别人说你是第三者。顾总，你不知道，我跟萧衍本来就是一对，后来分开也是迫不得已。要说第三者，那也是苏月。只可惜有人身在福中不知福，不懂得珍惜。不过，既然今天苏月已经当众提出离婚，那我也要为自己打算。顾总，我今天想借您的这个地方，为我做一个见证。萧衍，为了我们将来的幸福，我不想再矜持了。我只想问你一句，你愿意回到我身边，弥补我们错过的时光吗？
你愿意再一次回到我的身边吗？天哪，沈小姐勇于追求自己的真爱，实在是太帅气了。女人在事业成功后再寻回真爱，真是妥妥的人生赢家呀！当众被美女表白，如果我要是这个男人啊，一定感动死了。人家可是有老婆的。那怎么了？沈小姐啊，年轻又漂亮，还有一身的才华，不像有些家庭主妇没用又邋遢，跟她站在一起啊，都嫌丢人。是个男人都知道该怎么选喽。萧衍，我等这一天已经等了很久了。在巴黎的无数个夜里，我辗转反侧，我总是想着，要是这个时间和空间没有把我们分开，那该有多好。既然现在已经给了我们一次重新选择的机会，今天我要在这里向你表达我的心意。明子说，有人当众跟你的老公求爱，你不阻止一下？阻止什么？我在别人眼里就是一个没工作、没能力，只会伸手要钱的家庭主妇，比不上外面年轻漂亮又会打扮的你。我啊，还不如一家旧家具呢。但在我这儿，你可是璀璨如新的存在。萧远，你给点反应啊！这么多人看着呢。虽然这个亲发光前已经是10年前的事儿，但我有预感，10年后它会更加的耀眼和迷人。你就别拿我谢谢。好啊，苏月，这个时候你还笑得出来？既然你这么麻木的话，就别怪我不给你面子。我愿意。你既然已经选择了，那就别后悔。在我过去10年的生活中，我曾无数次幻想着这样的场合，我以后一定会把闪闪当成自己女儿一样疼爱。只要我们在一起，只要我们在一起，就没有什么能够把我们分开。萧衍，萧衍，你看，大家都在祝福我们。苏月，别说我们绝情，这里有一张500万的支票，你拿着它离开萧衍，算是我们对你的补偿。苏月，只要你现在离开，你可以当做什么都没有发生过。你可以当做什么都没发生，但我不可以。这就对了嘛，还算有点自知之明。这500万对你一个家庭主妇来说，够你活下半辈子的。自己的老公被人当面抢走，这女人啊，活得也真是够失败的了。没有本事的女人，过了30就贬值，就留着这笔巨款养老吧。500万而已。苏月，你在干什么？你一个没有工作的家庭主妇，你以为500万很好赚吗？想死就死！这钱是花我买你的，你觉得我应该收下吗？那你不能把它撕了呀！这可是500万，你知道我要攒多久才能攒到500万呢？有些无脑的人啊，就是这么无知。500万，我想你也没见过，你一辈子都赚不到这么多钱。沈清瑶，你也不用生气，我是肯定要离开萧衍的，但不是因为你的钱。你拽什么拽啊？你不要就还给我！哎呀，我看你现在要了什么还？这有些人呢，就是不懂这个世界参差的概念。有的人赚500万，那就是弹指间的事儿。可是有些人呢，干一辈子的苦力，只怕连个零头都赚不到啊！是啊，
我还是第一次见这种死要面子活受罪的人呢。既然你这500万是给我，那我的事不用你操心。这500万无论是我花了还是烧了，都与你无关。萧远，我真的很心疼你，跟这个胡搅蛮缠的女人在一起10年，你这10年都是怎么过的呀？不过你要是心疼她的话，那我也可以大方点，不用你还呢。我还用不着你可怜。既然你已经选择了他，那我也没什么可犹豫。顾总，我已经在没有任何理由拒绝你。梅子苏，没想到事情会翻脸对吧？丽苏，你是集团派来接待全区总裁的，难道梅子苏你都认不出来吗？这位女士竟然是星光集团新上任的全区总裁苏女士啊！这怎么可能？顾总，我前2天刚见过她，她不过就是一个在家洗衣服、带孩子、做饭的家庭主妇嘛，怎么可能是星芒集团的全区总裁？你是在怀疑我吗？不是的，顾总。但是李苏作为 Glow Muse 的创始人，穿衣服审美肯定很有品味。你看她今天穿的什么东西啊？梅子苏身上这一件是当时轰动整个欧洲时尚界的经典款，低调却散发着成熟女人的迷人气息。相比较你身上这件奢华风，不知道高出几个档次。今天我向大家隆重的介绍一下，这一位就是我们星芒集团的新任总裁苏月小姐。想必在座的很多人对梅子苏都不是很了解，但在我们星芒集团内部却无人不推崇她。当年她凭借一己之力创立了星芒，带领我们拿下了整个欧洲市场。只可惜10年前，她放弃了即将上市的星芒，一个人来到了江城。10年前，苏月，阿姨好。苏月，回来了。萧炎，我等你这通电话足足等了3年，可是我现在来到江城，一无所有，你不会嫌弃我？我既然选择了你，就会接受你的一切。欢迎回家。10年前，梅子苏就是为了你放弃了一切。这么多年来，每次星芒集团遇到了困难，我们都试图让梅子苏回去重掌大局，但她每次都以家庭为由拒绝我。这一次，我为了说服她，特地从法国来到了江城。果然啊，这人啊不只能看表面，无论男人还是女人，太容易被假象所欺骗了。我知道，我现在不应该表达的更开心，但是我还是要感谢萧先生，是你把梅子苏还给了星芒集团。我相信之后在梅子苏的带领下，我们星芒集团会重新站在世界时尚的巅峰。苏月，你为什么要隐瞒我这么久？我从来没有想过隐瞒你什么，事情已经过去这么久，你不知道就算了。什么叫过去了？我问你为什么要隐瞒我？既然你已经选择了沈清瑶，我没有办法和别的女人一起共享你。我已经给过你机会。苏月，不是你想的那样。这怎么可能是米苏呢？我现在终于知道，你为什么一直不能起来，梅子苏。集团就不该派你过来。顾总，即使集团派的不是他，按照之前的时间，我也不会答应。或许一切皆已定。你想怎么处置？你想怎么处置他？沈清瑶，你刚才还不是豪挣100万，让我离开萧远？您说错了，顾总。别怂啊！不是，我真的不知道您就是苏总，我给您赔罪，给您道歉，你千万不要跟我一般见识。我打我自己给你赔罪。哎，你别打坏了，萧炎该心疼了。苏月，别跟我阴阳怪气的，不过沈清瑶，我们根本就没有什么。
刚才你们旧情复燃，在场的人可是都看到。再说了，你不是还指望他给你找一份好工作吗？对，你故意的，你明明拥有一切，你明明可以让这个家过得更好，你为什么隐藏起来？我在家里让我出去赚钱，我看你根本就是一直在耍我。萧野，你就以为我那么爱做家庭主妇吗？我甘愿为你退居幕后，给你打点一切。是，你是工作，但你周末、节假日、下班的时间都有时间休息，而我呢，365天全年无休，我干着最累的活，但我有受到过你们半点尊重吗？我是隐瞒你，是因为之前我以为你很要强，不忍心打击你自尊心，但我万万没有想到，你居然为了利益放下自尊，甚至是自己的妻子。是，我是没你想象的那么好，我没有骨气，可是我从来没有想过要害过你们。还有，既然你早就发现了，你为什么不告诉我？我没有告诉过你吗？我告诉过你，只要你来陪我参加这场舞会，你想要的一切我都能给你。但你有相信过吗？你宁愿相信沈清瑶能给你一切，你都不相信我。萧野，是你让我们的婚姻走到这一步。萧野，我们离婚吧。我知道你不会因为我跟他参加一个舞会就要跟我离婚的，你不会是啊？你不也是答应了沈清瑶的告白吗？我那都是故意气你的。对，我们在一起10年了，还有这么可爱的一个孩子，你不能说离婚就离婚，这一切你都不要了吗？我相信你就这么绝情啊！你口口声声说为了我放弃一切，一无所有来到江城，那我呢？我不是也是因为决定和你共度一生，为了这个家担任重担吗？我让你上班，我是不想让你这么辛苦。我独自一个人在外面打拼，我也很累，我也很苦，我想要自己的生活，难道我有错吗？够了！你不想说，我来替你说。当年米子所用他所有的心血创立了星宝，星宝对于他来说不仅仅是一份事业，更像是他自己孕育出来的孩子。他对星宝付出了多少，我们所有人都看在眼里。但就是因为你的一通电话，他就放下了星宝，义无反顾地回到了江城。他不理会地跟我说，他对你的爱胜过一切。跟你在一起，他情愿过这种简简单单的生活，因为他觉得这才是幸福。所以你现在还觉得他会因为一件小事而离开他的一生所爱吗？我告诉你，当一个真正爱你的女人真的要离开你的时候，她一定是经历过了无数次的失望和心碎。好了，顾总，不用再说了。既然今天是一场舞会，不如你陪我跳支舞。乐意之极。难道我真的错了吗？柳林，这怎么可能？米子叔，刚刚集团总部下来通知，
董事会准备撤销你的任命，因为董事会内部出现了反对的声音。各位，不好意思，今天先到此结束。萧炎，你听见没？集团取消了对他的任命。萧炎，你什么意思？他现在已经被集团高层打压了，已经回不去集团，你还有什么好怕的呀？秦瑶，我想你误会了，我们就是老同学。我之前找你也只是为了工作的事情，我对你没有其他的。但你刚刚都已经答应我了呀。对不起，秦瑶，我现在已经有自己的家庭了。可他刚刚都说要跟你离婚了。苏月，我在家等你。萧炎，我们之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苏月，你不用太得意。你，抱歉，Miss苏，我不知道为什么事情会变成这样。他说的也没错，这么多年过去，领导层换了一批又一批，董事会很多人并不知道我是谁。但我始终觉得，只有你才能带领星芒突破瓶颈，因为 Grow Muse 当年就是你创立的品牌。都已经过去，除了你，只怕已经没人记得过去了。1周，你就给我1周的时间，我一定给你一个交代。我现在就回总部。好，不过走之前，我还是想麻烦你帮萧野安排一份好工作，毕竟他是我女儿的父亲，还需要照顾这个家。好。1周无论回去与否，萧炎，你我之间也该有个结局了。老婆，你回来了。你看，我给你烧了最爱吃的军工炒肉片。最后一道菜好了。哇，老公，你快尝尝。太好吃了！哎呀，老婆，不是我吹的，咱老婆这是可赶上6星级的大厨师了，以后做饭的任务就辛苦老婆大人了。以后啊，做饭的事都归我管，你就等着吃吧。还是我老婆最好，再来一口。你坐下来吃点。我不吃。哎，多少吃点吧，咱们好久没坐在一起好好聊聊了。尝尝。怎么样？好吃吗？很久没有吃过你做的饭菜了，味道还是一如既往的好。苏月，咱们能不能不离婚？咱们能不能不离婚？萧野，这个世上不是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的。苏月，我们已经走到了这一步，所有发生的事情就只能学着去接受。我知道这段时间我跟沈清瑶走得太近了，我跟她在一起都是为了工作，真的。没关系，我理解，一切都是为了这个家嘛，维持感情也是正常。苏月，既然你的任命已经被撤销了，不如你先留下来，咱们一家3口好好过日子，好不好？我保证，我一定跟那个沈清瑶划清界限。我现在打电话给他。免提。喂，
喂，萧野，我们真是心有灵犀，我正想给你打电话呢。静瑶，我打电话给你，我是想跟你说清楚，我有家庭了，以后我们不要再联系了。萧野，你说什么呢？我现在正和江天集团的董事一块吃饭呢，正好聊到你工作的事，你的专业我也不太懂，要不这样，你过来一趟，我们一起给张总介绍介绍。看来你工作是有着落了。老婆，我跟你说过，你工作的事情我可以给你解决。喂，萧野。所以我知道你一直在努力帮我，可是你现在已经不如以前了。喂，静瑶，你们在哪？好，马上过去。思远，先过去一趟，放心，我回来会给你个交代。小野，你自己说完的话，转眼就忘了。你还是不愿意相信我。思远，今天周末起这么早，你看我给你带了最爱吃的全麦面包。有个好消息，走。我的工作有着落了。我知道。你知道？那你不生气了啊？你有新工作是好事，我生你气干什么？你看，我昨天晚上不是不想回家，那个沈清瑶喝多了，我帮她清理一下。我发誓啊，我绝对没碰她。他喝多了，跟你有什么关系？那不是因为刚回国，他在江城就我一个朋友，你说？行了行了，我知道。老婆，他喝多了也是因为我工作的事情喝多了，我照顾他，还他一份人情，你就不生气了？你的新工作是我办理，没有人欠他人情。妈，你说是你安排的，就是你安排的啊？你还不相信？我信你还不成吗？你看，今天咱们一家三口好不容易在一起吃个饭，开心点。好吧。哎，那个，我想请沈清瑶一起来吃个饭。你还记得你昨天晚上怎么跟我说的吗？我记得，我当然记得，不是因为沈清瑶给我解决了工作的问题吗？你放心啊，今天晚上吃完饭，我一定当着你的面跟他说清楚。我都跟你说了，工作的事情是……算了，随你的。不是舒言，你能不能别每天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你能不能理解我呀？你爱怎么说怎么说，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管不着。你面包还吃不吃？往这边拉一点。哎，对，那就这样正好。你们这是干什么呢？哦，是爸爸让我们摆的。他说我们一家人难得在一起吃顿饭，搞漂亮点。来，菜来了，快洗手吃饭。来，快去洗手去。闪闪，开门。谢谢阿姨。这么久没见，有没有想阿姨呀？天天都想。阿姨好。青瑶，来，快来这儿。青瑶来了。阿姨好。哎，闪闪，这是给你的礼物。哇塞，我也有礼物，太棒了！谢谢千瑶阿姨。青瑶，你来这儿就像回家一样，干嘛这么客气啊？本来就是我们想请你吃个饭，好好啊，表示感谢。来都来了，还带什么礼物啊？那礼数还是要有的嘛，更何况我跟萧衍的关系，这点东西根本就算不了什么，你就收着吧。我们青瑶啊，嘴甜啊，还会说话，真是没得说。不像有些人啊，这客人来了连招呼也不打。
哎妈，大家都饿了，坐下吃饭吧。啊，珊珊来，放下礼物吃饭喽。吃饭了，请，挨着我坐。谢谢阿姨。金瑶，工作的事情还是要感谢你的，我敬你。青瑶，你呀为我们家办这么大的事儿，阿姨呀，来也敬你一杯。没事，这对我来说呀就是小事一桩，不像有些人就只会沉浸在过去的辉煌里。更何况呀，工作这事还得是萧炎有能力，不然我就算有再大的面子也没用啊。青瑶啊，就是会说话。萧炎，昨晚我不小心把口红蹭你衣领上了，要不我给你买一件吧？你是不是应该给我个解释？苏月，不是你想的那样。金瑶昨天晚上不是喝醉了吗？我扶着她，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金瑶，你快说，帮我助阵啊！哦，对，都是我不好，在整个江城，就只有萧炎愿意照顾我，就是真的非常不好意思，害得他整整为我忙了一宿。青瑶，看你说的哪儿话呀？你和萧炎啊本来就是挺好的朋友，你啊也挺照顾他们父女俩的。你要是有什么事，让萧炎啊去照顾你一下，那不是也应该的吗？阿姨，话是这么说，但是也盖不住有人小心眼，最后还是要怪萧炎。哎，青瑶，哎，吃口菜，咱们好不容易坐在一起吃饭，别的不提啊。萧炎，没想到这么多年过去了，你还是记得我最爱吃这个拔丝山药。苏月，你也来一块。这个山药健脾胃。老婆，我最近想吃山药粥了，帮我做好不好？好。还是老婆做的最好吃。老婆你辛苦了，来，你也尝一口。你手怎么了？给我看看，给我看看，这怎么了？这是？我对山药严重过敏。你怎么不早说啊？你在家等我，我去买药啊。苏月，苏月，你什么意思啊？苏月，你也没有必要连碗都换了吧？你是嫌弃这菜是我喜欢吃的，还是嫌弃这是萧炎给你夹的？苏月，我知道，我今天把青瑶请到家里吃饭，你不开心，青瑶心里也清楚。可是人家放下了对你的成见，和和气气坐在一起吃饭，你为什么不能呢？我说什么了？说话什么态度啊？萧炎，你就别生气了。知道，你这2天心情不开心，我到处哄着你，我这什么事情都让着你，每天看你的脸色，你还想要怎么样？是，你是看我脸色，但你有尊重过我的意见吗？但是人家帮我解决工作的问题了，我感谢人家怎么了？哎呀，好了好了，都是我不好，今天我就不该来。萧炎，以后这种事情你单独请我吃饭就好，免得我一个外人在这，让你家庭氛围破坏了，我也惹人嫌。哎呀，静啊，哎，不好意思，我没想到今天弄成这个样子。别呀，青瑶，苏月，你也太不懂事了吧？青瑶啊是萧炎的朋友，你也该尊重一下。妈妈，你太没礼貌了！
青阿姨还给我们带了好多礼物呢，你怎么能赶人家走呢？青阿姨，我在你这边。你们谁能告诉我，我到底干什么了，让你们这么气愤？你说干什么了？现在连我给你夹个菜都要到厨房换个碗，你摆脸给谁看呢？你难道不知道我对山药严重过敏，吃了是会死人的？现在可以坐下来好好吃饭了吗？可以，但你也没有必要这样对萧衍说话吧？好好说话不行吗？我的家事还用不着你来操心。青瑶，今天我请你来家里吃饭呢，一是感谢你给我介绍了一份好工作，二呢，我想当着你和苏月的面，有些话说清楚。我们好好的吃顿饭，搞这么严肃干嘛？改天再说。不行，我今天必须把话说清楚。其实我跟苏月结婚已经10年多了，我不想让她误会我们之间有什么。上次故意拿你气她，是我不对，对不起啊。萧野，你不是该求我原谅吗？看来你始终还是更在乎沈清瑶的感受。我真傻，差点以为你会改。这有什么的？我们认识的可比你和苏月早，你想什么我还能不知道吗？上次呢，我也是配合你。嫂子，你别误会，我跟萧野没什么的。你说没什么就没什么。算了，那我以后还是不跟萧衍来往了，免得惹你生气。别呀，青瑶，别呀，青瑶，苏月，你也太小家子气了吧？青瑶是萧衍的朋友，你也该尊重一下。就是啊，青阿姨，我妈她太小气了。人，萧野，你怎么说？苏月，我保证以后和青瑶保持距离。但是你看啊，我们10多年的朋友了，你说完全不联系，也说不过去，是不是啊？萧野，看来你还是舍不得沈清瑶。青瑶，你和萧衍是多年的朋友，哪能说不来往就不来往啊？别说萧衍了，阿姨也舍不得你啊。我也舍不得青阿姨。有些小心眼的人啊，你不用在意，你啊懂事又善解人意。阿姨啊，打心眼里喜欢你。我也喜欢青阿姨，青阿姨每次都给我买最贵重、最漂亮的东西，可比我妈强多了。我每次让我妈给我买东西，她都不舍得钱，想气死了。晨晨，你说什么呢？我到底养了个什么样的女儿？我不让她乱花钱，是不想让她养成奢多浪费的习惯，可她却觉得别人会比我这个亲妈对她好。吵孩子干什么？她又没有说错。青瑶，阿姨最喜欢你了。哦，对了，你上次跟我说的那个让闪闪上那个国际贵族知名学校的事儿怎么样了？什么国际贵族私立学校？苏月，是这样的，上次青瑶说啊，这认识艾若尼国际私立学校的教务主任，说可以啊牵线搭桥，让闪闪上那所贵族学校。为什么没有人告诉我？我那时候呢还没联系好。现在有消息了？对，我今天来也是想说这个事的。教导处主任已经给了闪闪一次面试的机会，只要面试通过就可以入学。面试的时间就在明天。也太好了，我终于有机会上贵族学校了。谢谢青阿姨。面试啊可不简单，等青瑶阿姨好好教教你。我不同意。妈妈，你为什么不让我上这个贵族学校？我们班有几个同学去了贵族学校，我都羡慕死了。你是他亲妈妈，怎么羡慕的孩子好？月，这孩子啊上贵族学校是好事，况且这个艾诺尼可以直通国外的名牌大学，有多少人想上啊都没办法上呢。是啊，就算你对青瑶有意见，但是也不能耽误咱们闪闪的前途啊。如果你担心学费的话，青瑶给我介绍了一份好工作，学费我能解决，不用担心。就是啊，别人家的父母啊都把孩子学习放在第一位的，怎么你就这样？她是我的女儿，你们说了不算。月，你别得寸进尺啊！你是他妈怎么啦？你可别忘了，
闪闪她是姓萧的，是我们萧家的孩子，要管啊也轮不到你。妈，你不会说话别说话。苏月是闪闪的亲妈，没有监护权。苏月，坐下说，坐下。哎，听我说。苏月，这个艾若尼国际私立学校呢，是贵族中的贵族学校，能上那儿是一个荣耀。多少家长挤破头都挤不进去呢。如果咱们闪闪能上的话，你说咱们亲戚朋友还不得高看咱们一眼？难道在你眼里，孩子是用来炫耀的吗？那也不是，也不是这个意思啊，就是大家普通人的一个心理吧。主要是闪闪喜欢，对闪闪的学业也有帮助，是不是？就是，这事啊也没少让青瑶费心。不说别的吧，人家托关系都办到这个份上，如果我们不去，那还是人吗？哎，阿姨，其实呢，我委屈点没关系，大不了就得罪教务处主任，以后再也不好托他办事了。只不过我是不想让闪闪伤心。你看，孩子本来多高兴啊！苏月啊，苏月，你自己的丈夫、婆婆、女儿都跟别人站在同一条战线上，这个家还是你的。苏月，你不说话就行了。你今天啊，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就是说闪闪上学的事，你到底同意不同意？这里还有我说话的余地吗？我说不同意，你们会听吗？苏月，你什么意思啊？哎妈，苏月，咱妈的意思是征求一下你的意见，你也不必这么大反应啊。你们不是已经做决定了吗？干嘛还闹？这不是咱们大家伙觉得这件事对闪闪有益吗？你确定是对闪闪好吗？要不然呢？我是闪闪的亲爸，我还要坏他不成？有些人呐，自己女儿的事都不操心，还在一旁说风凉话，算什么母亲？你听听青瑶说了什么？他一个外人，他把闪闪看得这么重，你说你为什么拦着他不让他去？我为什么拦着？你确定给闪闪送到贵族学校就是对他好吗？月，你什么意思啊？我的意思是，你们要是把闪闪送到那里去，就是把他往火坑里推。难道你是说我在害闪闪吗？妈，你怎么能这样说青瑶阿姨呢？青瑶阿姨最疼我了。凭什么这么说？你要是今天不给一个合理的解释，以后闪闪的事你就不要管了。苏月，你今天最好说点什么，要不然我也跑。萧野，我发现有很多事情你就只能看到表面。看我干嘛？表面上，艾诺尼是一个教学质量好、升学率高的学校，但是你知道这背后竞争压力有多大吗？以闪闪的学习能力，你把他送到他不能适应的环境当中去，当真是对他好。而且像这种国际名校，转学生都不是一般家庭，互相攀比，风气很重。你女儿本身就爱慕虚荣，你再把她送到那里去，以后会变成什么样子？敢想象吗？闪闪，你别听你妈妈的，她是在打击你呢。阿姨有关系，等你进去之后啊，会慢慢适应的。就是，有青瑶阿姨在，有什么好担心的？你们自己其身不正，教坏孩子。够了，苏月，本来今天就该一家人开开心心的吃饭，你自己心里别扭就算了，别把自己当成机关枪，对谁都开枪。萧野，我真没想到你会变成这样，原来我们早就背得好吃。好了好了，我们好好吃饭，给闪闪庆祝一下。闪闪，别听妈妈，吃菜。他这是甩脸给谁看呢？哎，儿子，他要打人！苏月，你别乱来啊！你要干嘛？哎呀，吓死我了！一瓶破酒，你还用纸包着？这瓶酒是我跟萧衍结婚的时候出产，一直珍藏到现在。只是想等我们结婚20周纪念日的时候，但是已经等不到那个时候。你别看，
萧衍，敬我们10年的婚姻。很好喝，你尝尝。10年的时间，能让酒变得更加醇厚，却让我们的婚姻变得千疮百孔。苏月，你这话什么意思？萧衍，明天民政局门口见，我们离婚吧。去哪儿？苏月，苏月，我先带闪闪去参加学校的面试，去民政局的事以后再说吧。萧衍，为什么我说什么你都不听？我一定要阻止这场面试。这可是私立贵族学校，不能随便进的。我女儿萧闪闪在里面，我要进去找她。哎，萧闪闪，她不是跟她爸妈早就进去了？什么？萧闪闪同学，你现在可以对你的家庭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不怕，闪闪，就按我教你的说。你好，我叫萧闪闪，这位是我的爸爸，这位是我的妈妈。喂，萧衍，你快让闪闪接电话。我在闪闪面试呢，待会再说。萧衍，你以为关机了我就没办法了吗？喂，裴校董，我是苏月。这好像是裴校董的车。哎呀，欢迎裴校董！你好。哎呀，我母亲呐，酷爱收藏你设计的作品，她还期待着新的作品呢。好，改天有机会啊，我一定会亲自去拜访老夫人。这地方我好久没来了，我呢要到校长办公室去一下。待会儿你啊，直接到面试的地方，我回头就到啊。面试的最后一关是检测孩子的监护人教育观念是否一致。你们作为萧闪闪的爸爸妈妈，思想高度契合，恭喜你们，萧闪闪被录取了。谢谢。谢谢。来，闪闪。萧衍，我不同意闪闪在这上学。苏月，闪闪好不容易通过学校的测试，咱们父母不能拖孩子的后腿呀。萧衍，你明明知道我不同意闪闪转学过的，你怎么还让沈清扬来冒名顶替我？你是觉得我没有资格为他的将来做决定吗？你是谁啊？在这里吵什么架？不好意思，苏月，我警告你别乱说话，要不然……我是孩子的妈妈。你是他的妈妈？那他又是谁？苏月，你既然这么不近人情，为了女儿，那你就别怪我了。不过，我跟他很快就会离婚的。就是啊，孩子爸爸要跟我在一起，以后孩子归我管。你们竟然拿这个做文章！苏月，上岸若你是闪闪自己，我劝你这件事情你就别插手了，行不行？孩子小，不懂得分辨，你们也不懂吗？苏月，你别得寸进尺。我们就是想让闪闪上个好学校，你现在跑来学校闹，是想让萧衍难堪呢，还是想让闪闪以后在同学面前抬不起头？你们今天的录取流程，但凡合理合规，我也不会阻止闪闪入学。好，那你说我们的流程有什么问题？艾诺尼是个国际名校，
但据我所知，转学生的成绩必须各科全优才能拿到面试资格。作为孩子的亲妈，我女儿的成绩我非常了解，她至少有3科都不。好了，你不用再说了。学生的学习资料上面写的清清楚楚，学生的学习成绩都是通过我们调查打面，所以这就是你们的问题所在。让我看看，是谁在质疑我们艾若尼国际贵族学校？马主任，你可算来了，就是他一口否定了他女儿全优的成绩，说我们违规录取，还说我们在学习成绩上做了手脚。就是啊，马主任，我带我家孩子来入学，结果他呀跑来学校闹。这可真是奇闻呐！啊，人家都是急着证明自己的孩子成绩足够优秀，挤破脑袋想把孩子送进来，你倒是生怕我们把他给录取了。我甚至怀疑你是他的亲妈妈，你是有多不想让孩子上一个好学校？我觉得作为一个名校，就应该做到公正、公平，严把生源。即使名声在外，你们也迟早的。说的这是什么话？我还要投诉你，你们学校在没有确定孩子的母亲情况下就进行面试，这说明你们的环节出现了严重的漏洞。你刚刚都说了，苏月整天忙着闹离婚，根本没有时间关心孩子，这点孩子的爸爸可以作证。你说呀，萧衍，你说实话。没错，现在孩子一直我和青瑶在管，我要从不关心孩子的需求。就是萧衍，你还是选择站在沈清风，连我对你的最后一个期待也耗尽。听见了吗？不要在这里无理取闹了，不要影响我们正常的教育环境和秩序。现在，请你马上离开。好，既然这样，那我就把今天的情况告诉裴校长。裴校长，你看你这样，只不过是一个普通的家庭主妇啊！你以为你是谁？还裴校长？我不妨告诉你，裴校长不是什么人都能见的。我就跟你说，我来到这个学校，我就没见过裴校长。苏月，你就不要打肿脸充胖子了吧？就连我这个人际广阔的人都不认识裴校长，就你一个在家里窝了10年的家庭主妇，你能认识？你要是想去找裴校长，尽管去找好了。像你这种地位的人，恐怕连裴校长家的门朝哪开你都不知道吧？还真不巧，裴校长今天就在学校。哎，你怎么知道裴校长在家？因为是我叫他来。什么？不可能！我今天没有收到通知，裴校长会来。苏月，你别胡说八道了。你费尽心思阻止闪闪入学，你有没有想过闪闪什么感受？妈妈，你为什么要这样啊？闪闪，妈妈都是为了你好。得了吧，我从来没有见过你这么恶毒的亲妈。我是绝对不可以让你们把孩子带偏的。我现在就去走。哎，马主任，难不成他真是认识裴校长？看他的样子挺像真的，但是不应该呀。哎呦，我当时谁来了？原来是几个小保安呐！哎，还愣着干嘛？就是这个女人在这捣乱，抓紧把这女的给我带好，快快快！谁带走？哎，你又是谁？从哪冒出来的？你不想混了？这是裴校长！裴校长，来人，2个人给我抓起来！啊！为什么抓我们？呀，你们2个利用职务之便收受贿赂，这事我一定会查清楚的。你们就等着法律的制裁吧。带走！别让我逃避！逃避！你确定不给孩子办入学？我确定。那好，我就终止肖闪闪的入学手续。闪闪！闪闪！你这样做，你不后悔吗？我希望他能脚踏实地，走出属于自己的一片天。你的意思我明白，但是似乎大部分人不理解。哎，要不然这样，你回去再好好想想。如果还想让孩子来上学，你就来找我。
你的事儿我会帮忙。好的，谢谢。我就是想穿弄你的校服，非让入你的书房，可是你就是不让我去我那个做梦都想去的地方。我恨死你了，一点都不爱我，我恨死你了。你就这么想去吗？我想去。苏月，你看孩子都这样了，难道你就不会心疼吗？喂，裴校董，我之前的事情想好了，那闪闪的事情就麻烦你了。苏月，今天的事情不是故意的，对不起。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每次发生事情，我们都站在彼此的对立面，互相伤害，互相仇视。萧衍，其实我曾经还对你抱有一丝幻想，希望你还能站在我这一边。可是你一次一次的靠近沈清瑶，远离我。我想这一次，我确实该放手了。苏月，明天民政局我会一直等到你来。苏月，苏月，你听我说。萧衍，你等等我呀！苏月，苏月，苏月，你在哪儿？萧衍，你等等我呀！萧衍，这么多年，你在哪儿？第一次见你这么迫切的找我，却是在我决心离婚之后。苏月，你在哪儿？你等等我呀，萧衍，等等我呀，萧衍。曾经的我，多希望我们能够白头到老。可惜，已经回不去。苏月，萧苏衍，月，你等等我。晚上天凉，你多穿点吧，别感冒了。苏月，我错。他都要跟你离婚了，你为什么非要去找他？天啊，我不想跟苏月离婚，好吗？萧衍，你相信我，你跟我在一起，我一定会让你很幸福的。我求求你相信我啊！天啊，我向你误会了，其实我们之间……萧衍，你在说什么？哎，萧衍，你怎么了？来，我扶你。苏月，你知道吗？昨晚萧衍为了找你，像个没头苍蝇一样到处找你，找了一夜。现在什么天气啊？他连个外套都没穿，到现在还发着烧呢。萧衍，明明是你背叛了当初的誓言，现在要离婚，你又何苦这样折磨自己？苏月，我们能不能不离婚？你要是不舒服，现在就可以回去，好好休息。我们可以改天再来办理。苏月，你可真够冷血！他都为了你这样了，你是一点都不心疼他？那就今天吧。这本离婚证概括了我们10年的时光。萧衍，我们有缘再见。苏月，有件事情，你能不能答应我？只要是在我范围内的，我会尽力的。过2天就是闪闪的生日了，今年我想我们2个一起陪闪闪好好过个生日，行吗？好，
我会过去。你先好好休息2天。闪闪已经懂事，至于她跟谁，就由她自己决定。没事，萧野。要是闪闪选择跟你一起生活，当当当当，老婆，生日快乐！你有个放东西的。哎呦哎呦！这10年过得像梦一样，如今梦也该醒。慧慧，你现在方便来接我一下吗？你怎么又回来了？还有脸回来？我是来拿东西的。这儿没你东西，给我滚！妈，他都跟你离婚了，你还帮他说话？苏月，你的东西帮你收拾好了，都在卧室里。谢谢。你看他那一副白眼狼的样子，当初啊一穷二白的来到我家，你非要娶她。这10年啊，好吃好喝的伺候着她，这个说离婚就离婚，拍拍屁股就想走。少说2句啊。无论贫穷还是富有，无论健康还是疾病，永远爱你，真是直至死亡。苏月，还有事吗？怎么了？你今后有什么打算？走一步先看一步，先搬出去再说。其实你不用那么着急搬的。再说你也没有别的地方可以住，不如想清楚再搬。我们都已经离婚了，我还是尽早搬出去的好。所以，我们怎么就走到今天这一步？我走了。
天哪，苏月，一个女人过了10年的日子，就过出这么点东西啊！我都怀疑你是个女人嘛。是啊，10年了，就这么点东西。光阴不在，但姐妹在嘛。你缺什么呀？跟我说，我那东西齐着呢。慧慧，真是谢谢你，你真是帮了我大忙。哎呀，你说这话就见外了。有什么呀，尽管跟我说，我挺你啊。走了。没想到你的孩子的生日宴居然能办这么大的场面。闪闪，怎么了？我好羡慕你啊！你爸爸妈妈居然会给你在海登堡举办生日宴，这里我还是第一次来。就是啊，闪闪的生日宴好棒！闪闪，爸爸你来了！你们好。爸爸，今天怎么在这儿举办生日宴啊？闪闪，你今天的生日 party 可是听杨阿姨精心为你准备的。真的吗？那妈妈呢？妈妈来吗？你妈妈她估计今天……闪闪，生日快乐！静阿姨，你来了。这是给你的生日礼物，你打开看看，喜不喜欢？这是什么呀？保时捷的钥匙。保时捷？居然是保时捷的车钥匙！我爸爸给我买过一辆保时捷的汽车模型，他说这可是名车，价值几百万呢。静瑶，太贵重了，闪闪才多大呀？这个礼物不能收。哎，这有什么的？闪闪都要上艾洛黎国际贵族学校了，开一辆好一点的车接送，才不会被小强嘛。再说了，这车虽然是给孩子的，但毕竟是你开的，你俩呀这样多方便。以前年轻的时候不舍得自己花，现在在孩子身上就别省了。谢谢庆阿姨。客气什么呀，都快是一家人了。以后等你上大学，阿姨再给你换个好一点的。哇，闪闪都要去艾洛尼贵族学校上学了，这是多少学生和家长的梦想学校啊！说光学费1年就得好几10万呢。现在闪闪豪车也有了，这一起步啊，都赢在起跑线上了，真让人羡慕。闪闪，这个阿姨是谁啊？能送你这么贵的礼物？哦，她是我爸爸的。闪闪，妈妈，妈妈你来了。闪闪，这又是谁呀？看起来气质还不错，就是穿的有点寒酸啊。是啊，你看他手上提的那个东西，看起来像是从地摊上淘来的。闪闪，生日快乐！谢谢。哎呦，女儿生日就送这么个东西呀？我们家苏总身价好像不低呀，怎么就舍不得在自己女儿身上花钱呢？闪闪，怎么你不满意妈妈拿的礼物吗？没有。对啊，打开看看，看看你妈妈给你送了什么传家宝。闪闪，你就打开看看嘛。这位阿姨都送你了一辆好车，她是你的妈妈，送的东西肯定也不差。对啊，闪闪，快打开看一看啊，我们都想看。打开看看，打开看看呀！打开看看，打开看看。你打开给我们看看吧。闪闪，这场生日会比较特殊，妈妈希望你记住，以后要做一个有担当的人。妈妈送你这份礼物，是想告诉你，在以后的日子里，能够做出正确的选择，做好自己该做的事情。哼，闪闪生日就送这么个破东西，说不定是什么珍贵的字画呢。他哪有能力送什么珍贵的字画呀？这个东西啊，说不定是哪个地摊上捡来的。怎么，你是觉得妈妈的礼物拿不出手吗？没有。这个啊，是妈妈给你的忠告。这是什么呀？看起来这么可怕。是啊，这画看起来阴森森的，孩子过生日怎么能送这么个东西呢？妈妈，这……苏月，你是不是疯了？孩子生日你就送这个东西，亏你还是个当母亲的。苏月，你到底想干什么？你没钱买礼物就算了，整出这么这个东西来，把闪闪吓坏了怎么办？你们懂什么？这个是超现实主义艺术。不过这画看起来栩栩如生，很有视觉冲击力啊，搞不好是哪个大家画的呢？这位家长倒是挺有眼力，不过这幅画不是什么大画家画。那这画是谁画的？
我画的。不就是幅破画吗？你说多少钱，我赔给你。捡起来！我不，我要你捡起来！就这种破东西，就只配放在地上踩。闪闪，今天你青瑶阿姨在这跟你乘凉，有什么事跟青瑶阿姨说。这是我们母女之间的事情，你凭什么插手？你们之间的家事，我本不想掺和，但现在你已经跟萧远离了婚，那闪闪的事我是管定了。闪闪是我的女儿，怎么教育，我说了算。闪闪，过来，阿姨问你个问题，要是以后我做你妈妈，你愿不愿意？你愿不愿意？哎呀，你拽我干什么？你干什么？我跟你强调多少次了，不要把闪闪牵到我们的故事里了。闪闪，你这么做对得起妈妈对你的养育之恩吗？养育之恩，我跟你说，闪闪跟着我不知道比跟着你强多少倍。闪闪，你知道你自己在做些什么吗？看来我之前给你的忠告，你是一个字也没有听进去。你还好意思提你这幅破画？真是什么乌七八糟的东西都敢往外送。我看你呀，还沉浸在以前的风光里罢了。我苏月的话拿出去，有的是人用。哼，怎么啊？跟萧远离了婚，又没了亲王的地位，现在就只能靠卖这些画为生了是吧？没关系，你要是没钱可以跟我说，我随随便便露一点都够你吃的。之前拿钱往人身上砸，实在太羞辱人了。哎呀，苏月，不好意思啊，是青瑶说要给闪闪好好过个生日，所以我邀请她来。你没事吧？怎么就这么点钱？我还以为你能拿出几百万。怎么啊，你个臭不要脸的，你还嫌不够是吧？要多少？我还有呢。啊，算了，你这些钱我也看不上。那这么说你很有钱了？有钱连自己女儿过生日都送不出一份像样的礼物，有你这么做母亲的吗？那幅画是幽暗森林与明亮灯塔做出的强烈对比，是告诉孩子在成长中，在面对诱惑和困难的时候，应该坚守正道，做出正确的选择。没钱你就直说嘛，就会说这种冠冕堂皇的话，还不是自己没本事？有本事的话，你把我那500万拿出来。被你撕的那张支票足足500万，那你还呀？不就是500万吗？我给你。喂，从我留的账户里划出500万。你现在在哪儿？我们现在已经到江城了。你们？是的，董事会一致决定，还是由你来担任整个新芒集团的总裁，任命立即生效。我们现在正在赶来的路上，为你举办接任仪式。仪式就不需要了，我给你发位置，你直接过来。好。说的有鼻子有眼的，还你的账户，你要是有本事，至于让萧远父女跟着你受累吗？苏月，今天是女儿的生日，你能不能别装了？你这样让闪闪以后怎么面对同学啊？你不是要我还那500万吗？我希望一会儿钱拿到的时候，你还能继续保持你这种态度。我什么态度？有人给我送钱，我高兴着呢。你要是真的能把钱拿出来，再说吧。可惜了，难得有兴致给闪闪画了那幅画。密斯苏，你要的500万已经到账。顾总，你不是在欧洲吗？我这次来是专门迎接密斯苏回去的。安德烈先生，珍妮小姐，你们怎么也在这儿？你们是？我是新芒集团南美区的负责人珍妮。我是亚太区的负责人安德烈。顾总今天想为苏月小姐办一场迎接酒宴，却迟迟不见密斯苏。没想到啊，密斯苏在这儿呢。他们都听说你回归了新芒集团，特意赶来江城迎接你。我可是听着苏小姐的故事，才一步一步走到现在这个位置啊！既然苏小姐已经回归新芒，那我肯定要过来表达敬意。我听顾总说，您的家庭出了一些问题，我想没有人能比罗刹国的男子啊更适合当丈夫。这些都是罗刹国的贵族男子，个个年轻力壮。您要是都不满意，
我也愿意成为苏小姐的裙下之臣。安德烈先生大可不必开这种玩笑。我已经离开新芒已经10年了，对于各行的信息已经落差太多，甚至对你们2人我都并不熟悉。不过在日后，还请2位多多指教。哎，不敢，请多多指教。总部不是已经取消了他的任免权吗？经董事会商议，Miss 苏现在也是全区域新芒集团的总裁了。怎么可能？我们3个同时出现在这里，还不足以证明吗？哇，珊珊，你也太幸福了吧！你妈妈是整个新芒集团的总裁啊！为什么妈妈瞒了我们全家人这么久啊？我刚才听顾总说，你有一笔需要的资金，如果您还需要的话，还请您给我一个机会，我愿意提供您一切的需要。花点小钱就想得到 Miss 苏的好感，安德烈，你这算盘打得也太精明了吧！来的路上，我的人可就告诉我了，今天是贵千金的生日，我可特地准备了一份礼物。哟，哇，拎了好多东西哦。不用这么客气。原来是贵千金的生日啊！快，去准备份礼物。哎，不用客气。一点心意，还望苏小姐不要推辞。好吧，拿来吧。他给闪闪买的车。如果他是用自己的钱给闪闪买的礼物，车你们自然可以。只是我不赞同闪闪这么小的年纪就贪慕虚荣，但是我也不能平白无故剥夺他收礼物的权利。你胡说八道，这区区100万根本不放在眼里。是吗？苏月，我看你就是公报私仇。苏月，你刚回来，说不定青瑶还能帮帮你，别闹得这么僵。萧衍，我们已经离婚了，我的事情不用你管。顾怀，Miss苏，之前是我的疏忽，沈清瑶挪用公司公款，天赞公司产品，利用投资设计师之便私下收取贿赂，所有的证据都在我这里。沈清瑶，你还有什么可说的吗？沈小姐，你可不能倒下，我们会将你带回欧洲，在那里，你的罪行将判以重罚。顾总，你就看在我这么多年当牛做马，为公司奔波，你就放过我吧。我之前就是太信任你，导致你无法无天。现在Miss苏已经回到了新芒集团，像你这种毒虫，断然不会留下。苏月，我就知道你不会放过我，但你有没有想过，这公司可不是你一个人说了算。你什么意思？我上面还有人，想把我带回欧洲，得问问我上面的人同不同意。你说的难道是？没错，就是他。以前你还顾忌他几分，现在以为有了靠山就可以跟他挑衅了是吗？不会，他说的那个人到底是谁？我倒要看看谁要动我的人。马丁先生，苏小姐，你好大的威风，现在居然敢动我的人！他叫马丁，是欧洲区的副总裁，一心想坐上全区总裁的位置。他在集团也有很大的势力，上一次就因为他在董事会提出反对意见，你商量的事情才会推迟。恭喜苏小姐重回新芒。先做个自我介绍，我叫 Martin， 是新芒集团欧洲区副总裁。早就对马丁先生略有耳闻，只是没想到马丁先生还会亲临江城。他们都来了，我这个欧洲区副总裁怎么可能不到场呢？自从我进入新芒，早就听说苏小姐的光荣事迹。我在新芒待了8年，也就整整听了8年。今日一见，苏小姐还真的是人不可貌相啊！那都过去了，希望在接下来的工作中，能和马丁先生多多配合，共同为集团献上一份力。那我要说不呢？你若是不同意，那欧洲区的副总裁我就给换掉。Miss苏，欧洲副总裁这个级别的职位，只有董事会才有任免权，你只有在这个级别之下的任免权。我在新芒8年，什么大风大浪没有见过。你作为10年前的老糊涂，早该离开。可偏偏董事会那帮人就把你当成神一样。今天我倒要看看你有什么本事，敢把我的人给开了。就是啊，苏月，你刚刚不是还很威风的吗？真是口罩人士的东西。苏小姐，话可不要说的这么难听啊。咱们今后
还要一起共事哦。看来你是保定他们。跟着我的人，如果我不能保下他们，我在公司还如何立足啊？又怎么能让那些重心人为我办事啊？更何况，在他这个位置上，底子干净的还真没几个。很好，顾回，打电话给董事会，给欧洲这个副总裁换掉。苏月，你是要给我撕破脸吗？你可要想清楚了，如果董事会没有拍板，你以后可没有我的支持啊！我无所谓。董事会说那边短暂的商议一下。我待在星芒8年，自从你离开星芒，整个欧洲市场都是我一个人拼下来的。就我相信了，还有谁能比我有实力在这个位置上？因为董事会那些都老糊涂了。喂，董事会那边发来消息，说已经把马丁解雇了。什么情况？马丁先生，发生什么事情了？我在星芒8年，整整8年心血，怎么你一句话我就……你还不知道吧？我这个大股东所持的股份有多少？今天换成任何一个人在这位置上，要解聘你，确实需要通过董事会，而我只需要一句话。到底持有星芒集团多少股份？51%。马丁，我念在你为公司效力的8年的份上，你在职期间所犯下的错误，我可以既往不咎。这是公司对你最后的仁慈。马丁先生，你没事吧？沈清瑶，你现在还有什么想说的吗？我无话可说。带走。等等，我承认我不如，但我对萧远的爱丝毫不逊色于。如果能再给我一次机会，我绝对不会离开萧远。我曾经为他放弃了一切，不是现在来听你说这些。我曾经用10年的时间想走进这个戏，我以为会抵达到那个地方，直到你出现，我才知道这一切都是我一厢情愿。苏月，不是这样的。苏月，你总是说你一无所有，可是你有你妈，有闪闪，而我呢？10年前我为你孤身来到这里，10年后你却让我女儿看别人。妈妈，对不起，是我错了。你是知道错了吗？还是你怕失去一个有钱的妈妈？你说什么？你怎么能当着闪闪的面说这种话？如果我没有这次身份，没有现在的地位，他还会觉得他自己错了。苏月，他还是够了。我们早在几年前你背叛我的时候就已经结束了。你要不是隐瞒自己的身份，怎么会有这么多事儿？隐瞒？你觉得一家和睦是建立在身份之上吗？我说的是坦诚。坦诚？你的心又何时在我这里？好了，我累了。闪闪是我的女儿，但是她今天所做的行为让我非常失望。你以为一句称呼就可以改变一切吗？你今天选择的不是妈妈，是利益。妈妈，我错了。你以为一句道歉就可以弥补今天的过错吗？你今天所有的行为都是在践踏母亲的尊严。妈妈，我不会因为你一时的冲动就选择原谅你，你要为你今天选择付出代价。既然选择了沈清瑶，那你就要承担起你选择的一切。所以他还是个孩子，你到底想干什么？就是因为闪闪还是个孩子，所以我会给他改过自新的机会，但是我不要口头上，而是要行动上。闪闪，你答应妈妈不去那个贵族学校，可不可以？从现在开始，你应该好好学习，将来用你自己的成绩考上你梦寐以求的学校。我知道了，妈妈，我应该用自己的努力和付出获得自己想要的东西。对，这样所有的东西都会变成你自己的，否则很容易误入歧途。就像青瑶阿姨一样。对，就像青瑶阿姨一样。
不管，焦宇的工作让他自己找，我们公司是需要真正有实力的人。好的。什么？原来我的工作一直都是你安排的？我跟你说过无数次了，可你就是不相信。不是，这都是因为沈清瑶，她说她能帮我安排工作，我不应该信她的。所以你对她的信任，一直都在我陪你10年妻子的信任之上。所以听我说。好了，顾总，我们什么时候启程去欧洲？意思说，我们可能去不了欧洲了。什么意思？怎么会是这样？是吗？总部要迁到江城。是的，董事会一致认为，江城的地理环境和发展潜力更适合集团的长远发展，而且这也是对你回归的一种欢迎。这倒是个意外的好消息。我相信集团在你的带领下会遇到更好的发展和机遇。未来的市场，国内确实势头强劲，这一点毋庸置疑。既然如此，我会重新考虑我的计划，把江城作为集团新的起点。萧衍，我们的婚姻已经走到头，但我仍是闪闪的妈妈，我会尽我最大的努力去教育她。所以，你是说我们可以一起教育孩子是吗？我保证，我再也不会让外人来插手我们教育孩子的事情，只有我们2个人。别误会，我只是尽到一个母亲应该尽的责任，与其他的无关。闪闪，后面你想跟妈妈住，还是跟爸爸？闪闪，你当然是选爸爸了。你想，以后妈妈会经常来看你，我们一家3口就和以前一样。你选爸爸，跟爸爸在。萧衍，不要这样诱导孩子。就算闪闪是我们共同的孩子，我们之间绝无可能。爸爸，对不起，我想跟着妈妈。那我们走吧。萧衍，你好自为之。你变了。或许吧，人总是会变的，尤其是在面对背叛和谎言以后。所以我知道，我犯了不可挽回的错误。难道我真的不能重新开始了吗？萧衍，你以为一切都可以重来吗？你把我的心撕成了碎片，现在就用一句重新开始就要张合起来，哼，已经太晚了。所以我错了，我真的错了。可是我从来没想过要伤害你，我只是误入歧途。萧衍，你这是在为自己的背叛找借口。你不是迷失方向，你只是选择了另一条路，一条没有我的路。喂，听我说。够了，我不想再听你任何解释。你的行为早已说明了一切。苏月，你愿意给闪闪改过的机会，就不愿意给我吗？难道我们不是一家人吗？我们是他的父母，需要对他尽到养育的责任。但你是一个成年人，要能为自己做过的事情负责。苏月，我错了，我真的错了。你再给我最后一次机会，好吗？就一次机会。想想我们的孩子，还有闪闪，请原谅我啊！萧衍，你已经用尽我给你所有的机会，现在我不会再给你任何机会。我真的错了，我知道错了。妈妈，恭喜闪闪，终于考上梦寐以求的大学啦！妈，我现在才明白，靠自己努力得来的幸福，真的幸福100倍。我女儿闪闪终于长大了。妈，是爸爸。闪闪，祝贺你梦想成真。谢谢爸爸。好久不见。好久不见。时间过得真快啊，闪闪都这么高。是啊，你还好吗？我挺好的，你怎么样？嗯，晚上有时间吗？还是算了吧。妈，爸爸怎么走了？你还是没有原谅爸爸吗？都过去这么久了，没有什么原谅不原谅的。人总是在做选择，往后走的每一步啊，
都是在为他的选择而买单。以后你就懂了。今晚有妈妈的发布会，走吧。等我长大了，一定要做妈妈这样优秀的时尚设计师。不，我要比妈妈更厉害。